这款是出口型重汽豪沃6乘4小3轴9米6冷藏冷冻车，箱体采用4.5公斤每平方的玻璃钢材质，内外板为铝合金板，中间填充为8公分的高密度聚氨酯发泡隔热材料，箱体厚度为8公分。箱体具有强度高、保温效果好、重量轻等特点。箱体内部采用环保无毒无味易清洁的贴膜。车辆安装2组制冷机组，可选装冷王进口平板独立柜机加冷王非独立挂机。该车具有制冷速度快、温度低、能耗低、使用寿命长的特点。冷藏车：新能源冷藏车、1秒冷藏车、面包式冷藏车、小型冷藏车、中型冷藏车、重型冷藏车、半挂冷藏车、医疗废弃物转运车、无害化处理车、鲜活产品运输车、厨禽运输车、宿营车、电源车、海老车以及各种箱体方舱。